下雪了啊，活干不上了，供求了啊，咋整？来了，你也得给你做好吃的啊，弄条大鱼10多斤啊，弄点排骨炖豆角。来，咱们起锅烧油啊，葱花干辣椒下锅啊。今天的主角小排骨啊，咱们加水啊，酱油老抽啊，喝了啊，盖上锅盖啊，咱先焖它一个点儿，再下入豆角啊，咱们把鱼给它剁开啊，要不这鱼太大了啊。下锅，起锅烧油啊。下边抽酱油啊，干辣椒、大蒜啊。今天主角闪亮登场啊！放点盐啊。这鱼啊，千万别淡了，鱼淡了不好吃啊。多放点葱花啊，这玩意儿葱我都是啊。盖上锅盖啊，炖它一个点，千炖豆腐万炖鱼，越炖越好吃啊。咱们豆角下锅啊，来，咱们放盐啊，盖上锅盖啊，咱们炖它半个点儿，就可以起锅了啊。高手中的高手，拿小孩铲子就可以摸。你俩好好干啊，快点的，要不晚饭了。给你干点活，吃点饭贼费劲。啊，别动，都回家，还有20分钟呢，别浪费时间，抓紧整完我淘菜啊。豆角都糊锅了啊，咱看看什么样，咱把它盛出来啊。这豆角哈，嘎嘎香，炖排骨啊。给我干活哈，吃的都嘎嘎好啊！掏鱼去，咱们把鱼掏出来啊！这鱼儿啊也老好了，咱们给它掏出来。来点灵魂小香菜啊，端上去啊！这一条鱼10斤多啊！哎，就俩菜啊，别看菜少，但都嘎嘎硬啊！这回过来吃饭吧，饭好了，好了，马上啊！吃你点饭真费劲呢。
天下哪有白吃的午餐呢？来，我给你吃啊，这菜我嘎嘎的，来。哎呀，来，看看我炖的鱼啊，还有老香了。哎，别烂别烂的，嘎嘎好吃。这大鱼啊，来一块啊！啊！哦，太香了！这鱼真是鱼，饿是啥多点吃啊，别客气啊，活都干了，饭得吃饱啊。